电动机车的电池站哦是愈设愈多，有的设伫人行道，有真侪人要换电池哦，拢会甲奥多摆骑到人行道，结果就互警察开单。多民众批评讲，这根本就是陷阱哦。也毋过警方是表示，爱用砍的才会违法。这是花莲市公所头前的电动机车换电站，骑奥多摆的人为了方便，拢会骑去咧人行道换电。不过人行道是不用骑奥多摆的，若骑起哩就违法，过一阵仔就会收到红单。我们电动车这么重，有可能这样子用牵得上去，不可能啊！民众讲电池这重，当然是直接把车骑到边仔换电池较省力。实伫咧讲根本是害人，尤其一天爱换几落变电的外送环，定定互人检举。空间不够友善，周边没有适当的停车位，有的位置会被一般的机车或者是汽车给挡住了。有的点真的设置得很奇怪，它就在路口红线内。警方表示，自今年开始到9月19，民众检举违规停伫咧人行道的有84件，骑去咧人行道的有8件。所以建议，若要换电池，用牵咧甲奥多摆牵到唔是道路的范围停好势，结果换电。骑乘机车行驶人行道的行为呢，将会违反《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》，处新台币600元以上1800元以下的罚款。那如果民众将机车呢停放于人行道的部分，处新台币300元以上600元以下的罚款。公所讲，当初是因为要服务民众，才同意伫咧遮设换电站。不过，即马已经有人投诉，会先甲厂商联络，看是毋是有啥物办法来解决，也先彩牌啊，提醒骑奥多摆的人爱注意，唔通违法。记者综合报道。